大家好，我是藤真，底下这一台是 ASUS G50V。那这一台之前我有录过一段哈，就是客户端遇到的问题。那目前呢，已经帮客户端要的需求呢，已经做调整了。第一个就是更换 CPU 是 T9600这一颗 CPU。然后另外一个呢，就是客户端原本打算要把风扇换掉，因为他觉得风扇异音，然后他有清洁过，当藤真它拆机起来呢，发现只是把灰尘吹掉哈，实际上里面的散热膏是硬化的，所以我这边也做一些呼吁，就是说我们真正的清洁保养是必须把散热膏也移除，重新更换，这样它的密合度呢才会真正的发挥作用哦。不然硬化其实会产生裂缝还有它本身的那个介质啊，就是散热膏硬化，它一定会产生缝隙，然后这时候的温度飙升会很高。会很快，所以一定要做散热膏的替换。在一段时间使用过后呢，就必须做一些替换，这属于说是消耗品的部分哈。然后你如果要把你的机器的效能给跑出来，一定要定期的做更换散热膏的动作，还有就是清灰尘的动作。这个是补充说明的，就不是单纯的把灰尘清掉而已，散热膏很重要，一定要替换。那底下我们来看一下清洁保养后的一个状态。这里有一个温度计通常我在测试的时候呢是不会去特别开冷气的，31度，好，我们等一下再来录声音哈，这个是烧机模式了，然后我也之前有录说风扇运转，用手拨动的一个状态哈。先来看系统规格。虽然是老机器但是这一台有双硬碟，所以我再一次呼吁这一台 G50V 如果可以的话，把一颗硬碟改成 SSD， 这样运作起来的效果会更好。好，这一颗是 T9600， 记忆体8G G50V。我先把画面再拉远一点然后把它缩小。接下来我们来看温度以风烧机来看，这个我不会烧太久，老机器不要去烧太久。6分，快要接近7分钟了。我们看显示卡的温度，87度最高温。再来看一下。它这边没有辨识完整的型号，它辨识出来是 Mobile Cold to Do。然后我们看一下核心如果以这一颗 CPU 来讲，然后跑 FunMark， 它的温度跑不出，它等于说 CPU 没有特别的去运算所以温度才会这么低然后我们来看一下9700M。这一颗最高温度这边侦测也是87度。好，以上是这一个 ASUS G50V 这一个平台跑起来的效果。接着我们录一下声音风扇的声音。
这也是要让用户了解一下哈。我现在把它靠到这里，它的风扇就在这里。好，这种声音呢就很正常的声音，主要呢藤针会在它的轴心上有一种固态的油。好，所以呢就是省下一笔风扇的费用，因为客户原本打算把风扇换掉，然后我这边再说明一下哈。像这种可拆式的风扇呢，通常它故障率很低哦，通常都可以透油保养，然后来排除问题。OK， 然后最后我再说明一下，请一些关注藤真电脑医院的 YouTube 频道的一些网友，不要用挑衅的语言，然后不要骚扰。我们这些只是单纯分享，提供给一些网友做参考。然后有需要询问问题的，请搜寻 FB 的藤真电脑医院。如果你要清洁保养的，非常欢迎。然后我这边不是教学为主，我这边是分享一些工作的一个记录，所以请一些网友不要骚扰，不要用挑衅的，不要用什么质疑的。OK， 有一些奇怪的行为，我们会检举。OK， 就是这样子。好，以上分享到这里，也欢迎有兴趣的，对于藤真分享的这些工作记录对你有帮助的，欢迎你订阅藤真电脑医院的 YouTube 频道。谢谢大家，拜拜。